世间万物都处于不断变化之中，重庆方言也是如此。从1898年光华汇编记录开始至今，重庆方言历经124年，逐渐演变至当今面貌。由今日回溯，本视频将用最简单的方式呈现124年来重庆方言之形貌。李李连连蓝蓝茶茶在在仓仓一如果美会富有君群群二二二果胆把婆五五五我爱爱难我爱真称等车这些军群寻国丹八婆日日日五五五哦爱爱难我爱最最最下出你你念念难难茶茶宅宅仓仓我爱爱难我爱尊春蹲车这矮山行唐杜牧。原上寒山石径下，白云深处有人家。停车坐爱枫林晚，霜叶红于日月花。雪雪竹
句如以个给没魔会火夫佛有月我爱爱安我诶唱唱提低喂喂喂喂喷碰棒蹦在借酸三宣先称春富户主住处住车这用用入侵期间我和若理解带六个头合租疫情期间我和月姨姐在六角头合租